八五六八个。Hello everyone， 你知道七秒钟你能学会一个英文单字吗 ？Go！ 哎呀，老公的裤裆在膨胀，是在向我示威吗？裤裆膨胀在示威，裤裆膨胀在示威。Swell，S W E L L，Swell， 膨胀。